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几年前好莱坞拍过一个片子，是好莱坞的比较有名的黑人影星摩根和另外一个忘了那个人的名字了，两个人拍，两个老头拍的，名字大概意思叫遗嘱的名单，大概是这样。两个人呢，一个有钱的，一个就是普通修车的技工，结果两个人同时都得了癌症，住在一个房间里面。本来呢，有钱人这个医院是他的，他可以住单人病房了，但是呢，他向社会推出的一个价值观就是说，没有人特搞特殊，没有人特殊的，所以我的医院里面都是两个人一个房间。结果轮到他自个儿的，住在自己的所拥有的医院里面，那他只能跟人家住一块了，就这么个意思。在这个背景之下，两个人都被医生判断说，只有半年到一年的生命了，啊，你们意思就是好自为之吧。两个互不相识的人，地位的绝对有着差距的人，然后就在探讨说，我过后就是仅剩下的几个月如何度过。结果黑人呢就写了一个名单，因为他在上大学的时候呢学过哲学，哲学的老师教给他的说，当你遇到难题的时候，遇到某些事情的时候，列个单子。西方人好像都这么教育。那在这个过程中，他们周游了世界。影片里有一个镜头说他们来到了埃及金字塔，在埃及金字塔的时候有一段对话，说埃及的神呢对死去的人，上天堂的人，在进入天堂之门的时候会问两个问题。这黑人穷人问这富人说，你答不答？他说我可以答。第一个问题是什么？说第一个问题呢，是你自己一生快乐吗？你自己的一生快乐吗？他想想，他说我应该算快乐，因为我是一个成功者，因为我白手起家，我挣了钱，怎么样。在这期间呢，那个黑人曾经问过这个老头，就没钱的问过有钱的，说你到底有多少钱呢？你简直是，因为他们玩的东西，概念是不一样的哈。跳伞、赛车，然后到了欧洲，到了这个意大利，住的是山间的别墅，是他的自己的别墅，所以他就搞不清楚到底有多少钱。然后从意大利又飞到埃塞俄比亚，到非洲的国家公园，本来是要打狮子。后来呢，在这个黑人的劝导下，他没打狮子。然后从埃塞俄比亚又飞到埃及看金字塔，然后就问了这个问题。所以那个有钱人说，那我还是快乐的。然后那黑人就追问他，你真的快乐吗？他就有点不敢说了，因为他唯一的，他娶了四个太太，但四个太太都跟他离婚了。他的话就是，其中第二个太太骗了他很多钱，而第二个太太骗了他很多钱，又给他生了个女儿，就这么段故事。但是这女儿呢，父女俩完全的断绝了来往。断绝来往的原因，就是女儿上大学毕业之后，嫁了个男人，而这个男人被他的女儿，被这个富翁是不接受的。婚后呢，这个男人就打他的女儿。在打的第二次的时候，第一次呢打他女儿挨打之后回家了，回到父亲那儿了，说不让父亲插手，父亲就忍住了。第二次女儿又被打，那父亲当然不干，就插手了。按他的话说，就用了教父里面的做法，然后他特别强调那人没死。但是女儿呢，从此之后就跟他断绝关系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冲撞的话题，对吧？做父亲有钱有势，
女儿被挨打，那理所应当。那，因为那女儿是自己身上掉下的肉，那是自己的女儿。她的老公再怎么样，他是外来的外人。但是替女儿出气了，女儿跟他断绝关系。所以在问他自己是否快乐的时候呢，他说快乐，但是到最后呢，他又觉得很无奈。然后又问了第二个问题，说你的一生是否曾经给别人带来过快乐？他说想了半天，人家很实在，他说我这事不好说，我一生做过来的事情，我觉得就应该那么做，但至于别人快乐不快乐，这事儿我不太确定。这是个很麻烦的问题。其实，在我的眼睛里，我觉得非常的特别。一个人存在的概念，懂得如何做人，这是一个根本的问题，这是一个根本生命的问题。而作为党性存在的社会中是什么？彼此杀戮。范长龙已经公开的被边缘化。香港的《争鸣》杂志有篇报道，文章题目这么说：军委副主席排名异常，范长龙将会退休。香港《争鸣》杂志透露，许其亮已经内部定为是军委的常务副主席，范长龙将在十九大退休。中共媒体也暴露这样的消息。那许其亮在慰问军队的新闻当中排在了范长龙慰问军队的新闻之上。那他讲习近平这次军改打破重组，彻底清除否定了江派军中的人马，并放出狠话，谁反对军改，谁就是反对军队进步，谁就下台。他里面有一些陈述了，提到今年的1月11号，那军委机关的调整基本完成，那军委的主席、副主席，和军委委员呢都报到。那在我的概念当中，这不是一个新消息，它只是一个表面化。在范长龙去年10月份公开否定了刘源升任军委，对吧？升任军中的这个纪检委主任的位置，就已经表明公开化。而这个过程中很关键的问题就是军队当中的改革小组。军队当中的改革小组是2013年三中全会之后全国深化改革小组的基础上出现的十几个小组当中的很关键的一个。许其亮在改革小组中任常务副组长，而范长龙成为军委的常务副主席是在2012年18大结果基础上出现的，那个结果被公认为是江泽民获胜的结果，所以那个结果就注定了范长龙在这个过程当中跟习近平之间的这种缝隙。德国之声翻译了一些德语的文章，文章题目这么说的：搞个人崇拜其实是出于恐惧，所以还是分析今天中共最上层这种权力斗争的表现。今天权力斗争的表现，否定了政治局常委和政治局的作用，自然就突出了习近平的个人。所以，在西方媒体当中，从不同角度加以分析了。《新苏黎世报》文章叫做《歌唱习近平》。毛泽东个人崇拜，人人都知道。但毛泽东把邓小平打得三起三落，拍死他3回，个儿矮金拍没死又上来了，对不对？所以邓小平反对个人崇拜，但是邓小平却有能力把胡耀邦和赵子阳给废了，你说他是不是个人崇拜？哎，这没错啊，对不对？他可以有能力调动全国军队屠杀学生，为了保他儿子，这是事实，对不对？你说他是不是个人崇拜？到了江泽民，
邓小平活着的时候，江泽民就是一个瘸腿的蛤蟆，不敢蹦。邓小平一死，江泽民就蹦，对不对？蹦完之后，到了2002年，本来正常废除掉的这个所谓的个人崇拜、终身制，那胡锦涛接班，结果胡锦涛是邓小平选的，那你说邓小平是不是个人崇拜？所以胡锦涛上来，邓小平选的胡锦涛中间加了一只蛤蟆，这蛤蟆就怎么也弄不死他。所以蛤蟆想了想，叫垂帘听政。你说是不是个人崇拜？中共统治永远是个人的概念，集权就是个人权力的概念，哪有什么集体领导啊？然后文章里提到要嫁就嫁习大大这样的人这首歌，那据说现在习近平全都把这些包括习大大说法都给封杀了哈。习近平封杀的概念呢，就是说这种宣传的手法是刘云山玩的。其实今天我跟那朋友开玩笑，我也说了，因为那个开车送人的那个人一直说我的节目是政治嘛，我说没有什么政治，他们之间就是你死我活，你不用想的那么高尚。江泽民跟习近平之间的关系，有你没我，有我没你，必死一个。而天意的角度来讲，死江泽民。那习近平在这个过程中，如果想保着中共，那他凶多吉少；而他不保中共，顺天意而为之，他会在中国人的历史当中画下重重的一笔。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